秀兰，你绣的不错啊。秦妈，是你教的好。那也是因为你小时候啊，学会绣花。把她留下吧，我来带她。哎呀，秦妈，这兵荒马乱的，戏班子散的散，跑的跑，咱洗衣店的生意难做呀。我不要工钱，我只要有个安身的窝就行了。 曾副官，到。当年我就是踏着这石板路进了南京军事学校。6年后，我又踏着这石板路远赴德国。如今我回来了，一切都没什么改变。只是当年的雄心壮志已经荡然无存了。文座，前边贵校大院快到了。 不知道，好，出发。 老弟，英雄啊，你现在是国军上校团长，我不过是乡野一郎中，受用不起了。老弟，无论俊雄身居何职，都不敢忘记您的养育之恩呐。3年了。 3年没见，你征战沙场，历经风霜，这脸上都有了岁月的沧桑了。老爹，俊雄这些年虽然南征北战，但是无时无刻的都在挂念着您呢。3年愁苦长，只是念亲情啊！<笑> 俊雄一路风尘仆仆，咱赶紧请人家进屋聊啊！哎呦，忘了，光顾的高兴了，忘了进家门了。来，进，进门说话，进门说话。哎，曾副官，哎，杨嫂，赶紧招呼着把吕都抬进来呀！小段子，哎，赶紧把你帮忙，把吕抬进来，来。
来，你别，来。 玉蓉，爹叫你呢，快到客厅去。玉蓉，开门呢，玉蓉。玉蓉啊，爹年纪大了，你不要再惹他生气了，啊？ 三日之后，安俊雄前来迎娶。好，李明，一会儿我去营部开个会。 你妹妹的定亲酒我就不能喝了，行，开会要紧，你去吧。好，哟，冯院长，常顺儿。哎，冯大哥，哟，今天二位刚好有空，那就进来休息脚吧。啊，改天吧。我今天还有点要紧的事儿。王师傅，到我家喝酒去吧。今天可是我妹妹定亲酒啊。哦，哎呦，那就恭喜恭喜啊！这酒我就不喝了，您瞧我这个身份也不配是吧？ 哎，啥配不配的，都是一样的人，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我们共产党人啊，主张的是人人平等。瞧见没，还是共产党好啊，要不冯连长一点架子都没有。<笑>那我先走了。哎，二少爷啊，这个我就不去了。这，常师傅，这以后我也是共产党了啊，所以说这酒你可一定得。 聚合，要不然这我这成了这以后我怎么当共产党了？那是，好，那我在家里等你啊。哎哎哎，去。吴组长，各位亲朋好友，今天是小女玉蓉与安俊雄定亲，乃我贵家大喜之事。 承蒙各位前来致贺，使我们贵家如悬高登。
我这儿略备薄酒，感谢大家盛情。来，来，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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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来，请啊。 看新姑爷容妆威风，雄姿英武；望玉容小姐亭亭玉立，美貌如花，真是天作地合的一对儿。在下祝他们和和美满，白头偕老。客气客气。好，敬一杯，敬一杯。好，来来来。 听说团座驰骋疆场，文韬武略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名不虚传呐！请我们贵家姑爷为大家讲几句话，好不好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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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我们要抗击日寇的进犯，保护家乡父老，所以请各位放心，只要有我安俊雄在的一天，南河镇是绝对不会让日寇来侵犯的。好，好，好，说得好，好，好。 这些年，俊雄远在他乡南征北战，可是心中一直不敢忘记老爹的养育之恩。还有我的家乡南河镇，山一程，水一程，身向榆关那畔行，夜深千帐篷，风一更，雪一更，聒碎乡心梦不成，故园无此声。好。 那蓝瓷银的好，颜为新生，不愧是贵家出来的人呐！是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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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哟，哎呦，这话呀，真神奇！好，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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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贵家姑爷果然是文武全才呀！哎呀，对呀，对呀，说的真是，对，难得的人才呀！明哥，您家这个女婿可真了不起啊，能文能武的。魏小姐跟了他，真有眼力啊！哎，我跟他在一块儿有几年了，我只是觉得啊，他比较有城府，不像我直肠子。哎，来，妹夫，我。 敬你一杯，啊不，是团长。不，应该我敬大哥一杯。哎呀，真客气。来来来，干！好，好。他能理我吗？当然了，没事，去。哎。 魏老爷，哎哎哎，哦，诸位，团长，我敬你一杯，祝二位白头到老。哈哈，哎，我们好像见过，是见过，在扬州，我上次去给桂小姐修脚那次，哎呦，您进来的时候手里还拿着枪呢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敬你，对不起。 我不能再喝了。如果您不喝，那就是看不起我了。啊，不，我不胜酒力，再说有军务在身，不能够放任自己啊。那对，哎，你看看啊，这刘贵阳的人说话就是不一样，是吧？
哎，行行行，尝尝，赶紧自己喝酒啊！去去去，别捣乱，去。哎呀，来，什么？没事，坐。玉雄啊，刚才这位是咱们镇上新来的修脚师傅，叫长水，可能是多喝了两杯，把握不住，别跟他一般见识啊。哎，对，就是一臭修脚的，成天给人捧臭脚啊！别介意啊。修脚的怎么了？修脚刀说不定还能杀死日本鬼子呢。这手里拿枪却不像日本鬼子开枪，那就是废铁。玉荣，怎么这么和俊雄说话？哎，老爹，没事。其实玉荣说这话也没别的意思，也是因为他心里痛恨鬼子吧。我相信玉荣，他绝对不会忘记陈妈是怎么被鬼子给杀死的。俊雄啊，这回驻防黄远不就是为了准备随时消灭入侵的日寇吗？是啊，俊雄不敢懈怠，随时听候命令，奔赴战场，奋勇杀敌。是啊，今天高兴，你们家有这么好一个女婿，高兴。桂玉荣心绪烦乱地想着白天所发生的一切，他和安俊雄定的这门亲事不是他愿意的，却已经真实地摆在面前，自己只能接受。可不知为什么，桂玉荣又想到了华阳生，他们短暂的相识让他心里有了不一样的感觉。可华阳生毕竟只是一个修脚的，一个大家闺秀会爱上修脚的吗？桂玉荣不敢再去多想，可他又觉得自己在华阳生身边就会产生莫名其妙的愉悦感，一种无拘无束的兴奋。起初他不过是为了排遣压抑的情绪，填补回到南河镇闭塞气氛里的空虚，来到华阳生的养足堂里，近乎戏弄地把他当作罗生中的猴子。可是后来他渐渐觉得有些离不开他了，这种离不开的情感依恋会产生爱情吗？
这是一块手帕呀。在我身上又犁又耕的，我这块地肥的流油，那你一种还不得发芽啊？你不会是有喜了吧？喜个驴蛋呀！这事让族长知道了，还不得把我吊死？你说过要宁梅争取娶我的，现在这个时候了，该办事儿了。办，等孩子生下来再说吧。魏雨翔，你在老娘身上图快乐的时候，猴急狗跳的，赌咒发誓的说要娶我，你现在耍赖。我要是被族长拉去吊死了，我拉你垫背，你信不信？哎呀，华阳生睹物思人，记起了他以为死了的秋兰，想象着自己被抓了壮丁之后，秋兰孤零零地在包子铺以泪洗面，该是多么的悲伤凄苦。秋兰是这个世界上唯一和他有着男女情感的人，却已经悲伤地离开了自己。华阳生不自觉地又想到了桂玉茹，那是他心里最迷茫的情感，两个人身份学识的巨大差异和眼前跟安俊雄定了亲的现实，都让他不能再有什么非分之想。想好了。冯连长答应了。那爹要是不答应呢？那我也要走。您就当没有我这个儿子。你是逼着爹答应。爹，我不想偷着走。看来你心里还有爹。您的养育之恩，我一辈子也不会忘。你娘走得早，爹拉扯你们兄妹几个不容易。我们兄弟几个永远会记得心里的。可你还是要走。
自古忠孝不能两全，我好一个不能忠孝两全的，爹，爹老，我不愿意你们兄妹几个离开我。人老了都会这么想，可是爹不糊涂。日寇占了我大好河山，你愿意洒一腔热血驰骋疆场？ 是我们贵家的后代，可是我现在不能为您尽孝了，那就先为国尽忠吧。等赶走了鬼子，我回来再好好的孝敬您。行。 画的是秋兰啊，画的不好，让您见笑了。秋兰也长这模样，我怎么觉得她有点像我呀？不是的，这是我乱画的。 你陪我到镇子外面去走走吧，透透气儿。小豆子，你先回去吧。知道了，大小姐。走。<笑>
哦，昨天是你家二哥叫我去喝酒的。哦，我可是真心诚意敬你们酒的。我这个人不太会说话。 就是一份心意吧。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现在定了门好亲事，我打心眼里为你高兴。昨天夜里，你到我那儿，又是帮助我收拾屋子。 又是照顾我，我打心眼里感激你。过两天就要成亲了，就别老这么唉声叹气的。我本来就不想成这个亲。 高淳的姚老爷让我禀告你，火凤山的土匪镇山虎下来了，他不敢在高淳立足，听说要杀入南河镇。怪了，这个镇山虎为什么跑到南河镇来？哎呀，日本鬼子啊，路过火凤山，镇山虎昏了头，想捞点军火，打了人家一票，惹恼了鬼子大佐主内。主内立刻调兵要血洗火凤山，吓得镇山虎连夜逃跑，往北都是鬼子的地盘，他只有往南边来了。 这可怎么办啊？日本人没打过来，这土匪先过来添乱来了。怕什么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屯。你辛苦了，回去告诉你们姚老爷，说我谢谢他，我们也早做准备。好，那我告辞了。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哎。 玉蓉呢？出去了。一大早不是跟你一起出去的吗？还坐着拖车。啊。他什么他？说。带小姐拉着长顺去镇子外边玩了。 跟你说过多少次，让你照顾好大小姐，皮又痒痒了吧？快去找！哎，爹，哎，玉蓉在城里念的是洋学的，她思想活跃，您老把她关在家里，她自然觉得烦躁，正好放她出去看看山水也好，舒展舒展吧。快去。 再找回来。哎，这长顺这个修臭脚的，他就给鼻子上脸。要我说，赶紧把他轰出南河镇去。首先，你爹的脚不臭。其次，把长顺轰走，你给我修脚啊？ 爹，咱们还是赶紧商量商量，怎么对付那帮土匪和小日本的事儿吧。好。你在想秋兰？她是留在这个世界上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们本来是可以相依。 是啊。
相依为命才叫爱情。我懂得不太多，哎，反正就是要死要活，谁也离不开谁就对了。我不是个小脚女人，我不认为女人应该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我要的爱情是真正的爱情，自由的爱情。可是要成亲过日子，那还得搬白，还得门当户对，要不这日子也没法过呀。其实我并不想嫁给那个表面上风光英武的安俊雄，我宁愿找一个能够守着我一辈子的男人，能够踏踏实实跟我白头偕老的男人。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就觉得你特别不一般。我给你赏钱，你一分也不多要，还说自己不是个下人。我真觉得你挺有骨气的。还不是一直被别人看不起，就想着法儿要活出个人样来。后来你杀了两个日本鬼子，躲到我那儿，我就想起了岳飞的《满江红》：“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。”英雄就应该是这样的，该出手时就出手，就应该像你这样。为我守